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！各位主内弟兄姊妹平安，大家好！欢迎您来到浩然信仰与人生频道。那么，我现在正在给大家讲一个系列，这个系列的题目就是《圣经到底讲的什么》？讲的什么呢？人生、生命、生活指南和钥匙。那么前面呢，已经讲过两讲啊，一讲是什么呢？就是圣经到底讲的第一个呢，什么？树立有神。和神创造世界的世界观，哎，那第二讲讲的什么呢？认识人的本源和特质，哎，那么我们讲了人呢，这个在他可以说人啊，包括你我在内啊，地球上有70多亿人，那么你可以和其他各种动物相比较，还可以和植物或其他的相比较啊。人实际上呢，很多的动物、植物都是服务于人的 ，OK， 或者是附属于人的。但是它的最终的拥有者啊，是神创造万物吗？所以呢，最终的拥有者是神。那么我们每一个人呢，在这方面呢是有相当的权限的，那就讲讲的啊。那么我们讲了人的本源和人的特质以后，那么现在呢？我们知道，那就需要理解一个什么事呢？那么需要理解神赋予人的权利。哎，那么神他是有的，是存在的一种特殊的存在，他创造了宇宙万物，哎，也创造了地球上所有的东西，我们吃的、穿的、用的啊，这些东西啊，他这个种子啊，最早的时候都是从神来的，他 DNA 啊，什么 RNA 啊，蛋白质的，是吧 ？OK， 那么他又按照他的形象，按照神们的形象，以后我们分讲啊，神呢，他有几个位格，为什么用他们哈，对不对？那么理解，我们需要理解个什么呢？那么这个人他在这个地球上，哎，他这个到底应该处于什么的位置 ？OK， 这是什么理解什么呢？那圣经给我们讲的这个到底讲什么呢？讲的第三个问题是什么呢？我们要理解神赋予人的权利，对吧？这个是分的权利。那么呢，这个权利呢，可能包括各种各样的，你可以想一想啊。那么我现在想到的呢，神呢是委托给人管理世界、探索世界奥秘啊，对不对？那么根据实际的需要来改造这个世界啊，是吧？各种各样的权利。那么它的圣经根据在哪里呢？OK， 圣经根据在哪里呢？那么同样呢，这里面呢，在这个创世纪啊，圣经这本书啊，这本厚厚的书啊，对不对？那么呢，这个第一章啊，第一章它叫创世纪。那么第一章呢，创世纪里的这个第一本书叫创世纪啊。那么创世纪的第一章是不是啊？那么就在它这个第26到28节，如果方便的话，你可以打开哈。你方便的话可以打开，是吧？这是怎么说呢？他说：“神说，我们要照着我们的形象，按照我们的样式造人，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和全地，并地上所爬的一切昆虫。”哎，好了，我开始说。那么第27节的时候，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。这说了几这个第二次了啊，按照我们的形象造人，神就照着自己的形象造人，后面再说啊，你看到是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，好吧，对不对？那么第28节说，神就赐给他们，又对他们说，叫生养众多，遍满地面，治理这地，记着啊，治理这地，也要管理海里的鸟、鱼、空中的鸟和地上各样行动的各种行当的活物。这圣经啊是在3500年以前写的。OK， 我们可以你要理解一下当时的一个生产力的水平。OK， 那是这个是畜牧业的社会，是一个。刀耕土，连刀子铁都没练出来的那个状态。那么神把这个话告诉我们啊，告诉我们，那么他说的非常清楚的事情是什么呢 ？OK， 是吧？在说什么呢？对不对？使他们管理海里的鱼、空中的鸟、地上的牲畜啊，这是地上的牲畜。那
什么呢？这里什么呢？实质上本质上什么呢？神造了宇宙万物，那么呢他自己并且按照他的形象，有纯善纯真纯美，有高度的智能，是吧？那么呢高度的智商，非常有天啊，有天赋啊，那么呢让啊，不是白造你的，是造你什么呢？他要让你，交给你权力，赋予你权柄，若让你做管理的工作。什么是管理啊？对不对？哎，我有个公司，是吧？这个公司呢，它要生产什么？它要这个找什么人生产，然后几点上班，几点下班，是吧？哎，都要进行管理。你一个家里有个后院，有一个院的，哎，那么呢你有屋里的各种摆设，是吧？清洁啊，特别是在疫情之下，你得做清洁的工作啊。然后呢，有孩子们，他们什么怎么上学啊？上什么学啊？是不是？那所有的东西啊，你都得管理啊，这是管理。那么这里它是针对全人类说的 ，OK， 不是针对你某一个人，针对你中国说的，针对你美国说的，针对你欧洲说的，针对你日本说的，对不对？哎，管理就行了，对吧？他这管理什么？他跟他们说，那对吧？这叫不光是管理啊，后面有一个字，他说治理这地，也要管理海天中的鱼，海中的鸟，对不对？他。不仅是管理，而且加上了一个治理。那么管理呢，是在他把他呢这个各种东西呢，把它有秩序的啊，进行这个按照效率啊、运动需求啊，进行这个调配管这个调打啊，那是管理。那么治理呢，这里面就里面有改造的意思了。还有改造的意思。那么你怎么去改造它呀？哎，原来呢，它是这个不能种的田地啊，那你经过给它改这个，把这个整平整土地，然后安上水渠啊，加上水渠，然后呢甚至水泵啊，就可以浇地，然后成为很好的田地嘛，是不是？那么你这里有一个这个经常发生洪灾，那么我们现在呢把这个洪呢给它疏导一下，是不是？那就形成治理了。啊，那么现在呢，因为这个人类破坏了自然的环境啊，然后现在需要修复啊，那你需要植树啊啊，你看看啊，中国最近几年植了多少树啊？北京绿化的如何啊？那你看看这个美国啊，最近这三四年当中是种了多少亿棵树啊，多少亿万棵树啊，是吧？对不对？这都属于治理的范围。所以呢，我们说呢啊，这个神他创按他的形象啊。创造了人，他就把足够的这个管理权、经营权、探索权，是呗？那然后治理权都交给了人了啊，交给人。所以也这个，你作为一个人，那么你在家里要尽职尽责啊，是吧？你在单位里也要尽职尽责啊。如果啊，你有这个恩赐，有这个能力，是吧？那么啊，这个正好在这个时候需要你了，你就可以在公司里做上主管了，是吧？甚至做上这个 CEO 了，对不对？啊，做上董事长了，那在下面你可以竞选市长、竞选省长。那现在啊，美国正好赶上大选，是不是？那么他们就竞选总统了，来参议员、众议员啊。OK， 所以呢，这都是属于这个人神赋予这个权利。那么神他赋予这个权利以后，他也要在这个人群当中、这个民族当中啊、这个区域当中派出他的代表啊，也就是说他在地上的仆人啊，代替他来行理这个管理权。那么你可能不在单位里做头啊，你在家里，只要你是父母啊，那么你就得。对家里进行管理，比如说我自己也是这样，是吧？我必须管理我这个家，那我必须把这个家管理好啊，对不对？那么如果说后面这个啊，夏天天气很热，这个草需要浇水，那么我不浇的话，这个草就会干死，是吧？啊，所以今年的时候，这个草浇的不及时，有的草就给干死了，所以这就是管理不善。是吧？管理不善。所以呢，那么神他不光在对，他就是让我们把这个权利。交给我们了，那交给我们了，他要进行这个，按照地上那个这个具体的情况，那进行分级管理啊，分级管理，对不对？每个人都得尽职，都得尽责啊。你有这个管理权啊，你的权利呢，神的是赋予你这个权利啊，赋予你这个权利。你的权啊，最早的时候，你的权源是从神那里而来，
啊，所以呢，后面我们也会分享天赋人权的道理。今天不再分享那个啊，那么主要是解理解的，我们要理解学习圣经的时候，那神呢就在开宗明义的啊，这个创世纪啊啊第一章里面就把赋予了人啊管理天中的鸟、海里的鱼。我们不一定去管理天中的鸟、海里的鱼，它只是个比喻啊，让我们好好的管理。那么呢，同时呢，这里的治理是吧，那就保又由我们保护环境在这里面啊。现在这个很多资源是不能再生的啊，你这化石材料。对吧？再一个，有的化石材料像这个煤烧得太多的时候，造成大气污染，是吧？现在呢，就是如何开发新的能源、绿色能源啊，太阳啊、风能啊，是吧？还有这个燃烧这个氢气啊，啊，你看呢，现在汽车，特斯拉的汽车，它是用电来驱动的啊，有的公司的汽车呢，开发用氢气啊，用氢作为燃料，是吧？那么呢，所以每一个人。啊，神赋予这个权利了，那你得啊，这个执行这个权利啊，从自身做起，从你的家庭开始做起啊，行使权利就这个权利。那每一级的政府，不同的国家也好，你在什么地方，也都得担负起这个知道神授予这个权利的，你一定行使这个权利啊。那么话说回来哈，那么神他赋予人管理权，那么作为一个群体。我们要把神赋予这个权利最好把它体现出来，那么这个体现出来什么呢？那就现在我们说是讲的民主制度啊，民主制度是最早的时候从这个古希腊啊、亚里士多德啊、这个苏格拉底啊，他们都在探索这个问题。那经过这么多年啊，和基督教的文化相结合啊，那么呢，最后呢，就是我们今天圣经里讲的 ，OK， 那相结合呢，啊，就是说人啊有一个合适的政体来通过民主选举啊，贯彻这个基督教人权思想，然后呢。把这个赋予的权利给行使出来啊，弟兄们。那么所以说呢，我们在基督教里，他推崇的是啊，这个不是专制啊，不是专制，而是民主制。神基督教思想上的民主制啊，这是民主制。那也是为什么在这个西方国家奉行基督教的国家都能够实行民主制？哎，这是一种神赋予的权利的。最好的一种体现的方式，它是符合圣经的教导的，好不好？也是我们啊宣传这个到中国啊，到这个不信基督教的国家去宣教啊，去传福音的啊重要的理论根据，好不好 ？OK， 所以说，各位朋友，各位亲爱的弟兄姊妹，那么呢，我们要明白神我们的权利啊是神所赋予我们的，那赋予我们去啊去管理。啊，去保护，然后去治理，在这个治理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哈，那要啊，这个去探索科学啊，然后发展技术啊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为人所用啊，为人所用，然后容神一人啊，那么这个犹太人有很多的科学家是吧？你看，然后很多西方国家有是很多科学技术非常的发达，那么东方呢，不管是印度也好，中国也好啊。甚至日本啊，他们都是从西方、欧洲啊，从美国来学习这个技术，因为啊，这个它有它的圣经的根源。然后呢，就是在圣经里教导这个，他要神赋予这个权利，让我们去管理，让我们去治理。那么在治理和管理的时候，那么呢，我们一定要探索这个生啊，这个地球的奥秘、生命的奥秘，是吧？宇宙的奥秘。然后呢，那我把它应用上。所以说我们看到在这个犹太人很多人他们并不认同这个圣经的新约，也就是后面的27卷书，他们对前面的39卷是完全接受的啊，是他们的圣经的蓝本哈 ,OK, 圣经蓝本。所以犹太人在中东地区，在全世界也好，他们也是科学技术非常发达的。那么在这个犹太人所居住的区域啊，就那么一小块儿啊，那么一边是犹太人定居点啊，犹太人这个就是以色列国，一边是巴勒斯坦，哎，那么都是在那个中东那个区域里啊，那一过了那个界啊，以色列那边都非常的漂亮，非常的干净，非常的有序，高度发达，哎，安定啊，那一过了这个界，到了那边巴勒斯坦，就是一个是信这个基督教，信这个
信这个圣经的，信神的啊，这个信仰的，一个是不信的，信这个穆斯林、伊斯兰的，哎，它就差别这么大 ，OK， 就差别的巨大。咱并不是说这个信这个穆斯林、伊斯兰人啊，他们就一定不好 ，OK， 那么但是你可以做一些对比啊，他这个是有密切关系的。密切关系的，所以我们啊理解这个神赋予这个权利的时候，那么呢，我们要把神赋予这个权利一定要落实到实处 ，OK， 贯彻到每一个人、每一个家庭、每一个社区，对不对？那么把神赋予的权利给体现出来。那有的政府、有的国家呢，他们不啊泯灭这种权利，阻拦谁这个权利，那么呢，他们就会遇到很多很多的困难，也会给别人带来麻烦，哎。等你分析时事的时候，分析周围发生的事情，如果你能够从神赋予人这个权利这个角度去看的时候，你就会看得更深更明白，好不好？那么今天呢，我就把这个圣经它到底讲什么呢，第三个问题啊，就是让我们理解神赋予人的权利啊，这个问题啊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做个祷告。亲爱的巴夫，你不仅创造了宇宙万物，而且按人的形象来造人，在造的人呢，你有一个目的，就是把这个权利赋予给人类，让人类呢去好好管理，好好去探索，然后并且把这个地给治理好。主啊，我们看到神你是多么的伟大，多么的慈爱，我们真的是做的不够的地方，我们愿意把神的权利这个意思传给周围的人，让我们自己明白神你赋予我们这个权利，那么我们要好好去这个珍惜，好好去使用，然后呢然后做事要容神一人。好，以上祷告奉爱我的主耶稣基督的名 Amen。